若尘埃，不忍染裙摆，爱别出心裁。烟火我也想你，可以了。导演好了，还真的，哎，是可以了啊，哎，真是谢谢你啊，给我们剧组解决大问题了啊。不客气，我也是为了我自己，每天失恋十几个小时实在太长了。是有点长。是啊，而且晶晶告诉我后面夜戏很多。对，是。哎，今天收工了。没呢，正拍着呢。你看我们今天夜戏多，怎么了？见不到我睡着啊？嗯，睡不好。嘴那么甜，还要再来一个吗？红儿，哎，赶紧安排人啊！晚上啊，请晶晶，和她这位男朋友啊吃个饭，好好谢谢人家啊。好嘞。谢导演，不过我晚上6点就得赶到机场，最晚2点半就要走。这么急吗？不是，你2点半就要走，晶晶老师1点多还有戏呢，那你跑这一趟。行，这样，下午开工推迟一小时。不用，导演没事，咱不耽误拍戏。我有数，不耽误拍戏啊，就这么定了啊，哈哈，就这么定，谢谢了啊，定了啊。掠过星海，携着光而来，我心若尘埃，不忍染裙摆，爱别出心裁，烟火被星辰青睐。转身才明白，星空了愉快，思念已星河翻涌成海，愿化眼神遥，给星辰未来，只要你在。烟花也怕盛开，只有一小时，是不可以自由发挥啊。你想怎么发挥？心动了却怕配不上你想要的。